欢迎回来 MHWI 魔物猎人世界 Iceborne。 大家好，我是老师，今天我们来看看新的武器赤龙大锤的配装。这一次的配装只需要的防具是两件精英金狮子和三件精英黑狼鸟九狮了，珠子的设定就当着一个参考吧。这一次主要的装备满等技能是看破龙属性攻击强化、耳塞降弱点特效和超彗星，其他派上用场的技能是体力增强等级2、减轻胆怯等级1和系列技能心眼，分别的状态和配装都可以自己拿来参考一下吧。最重要的还是要看脸打装出来的赤龙武器和觉醒能力。这里的觉醒能力再配上这一把赤龙绝化锤龙给上的攻击状态，我个人觉得非常强啊。有了这么强的攻击状态，武器当然是要满等克制强化啦。这里的克制强化是彗星率、防御率和赋予回复能力。好，这一次的赤龙绝化锤龙的大锤配装在实战中是如何呢？我们话不多说，出发看表演吧 ，Let's go。
好，表演已经是结束了，这一次的新的武器真的是不错用，只需要人品爆发，再强化最强的配装，就真的是非常完美了。喜欢这一把赤龙绝祸锤龙的大锤配装，希望这一集可以给大家一个参考吧。那我们这里就结束这一集吧，谢谢大家的收看，请